这是我今天第一次吃台铁便当，然后我吃的是经典排骨便当，好，给大家看一下。那我要准备来吃了，然后我们先吃这个排骨看看。这个排骨就是有一种黏，它蛮黏的。然后呢，它旁边还有这个，我自己是觉得这种黏黏的排骨比较好吃。然后刚才我把这个排骨拿起来，我发现下面还有一层豆皮，我们先吃吃看豆皮。这豆皮的酱油味非常的重，就是我觉得蛮好吃的。然后再是这个烤，这个烤鱼啊，它弄得很脆，可是我自己个人还是我没有很爱吃，所以我觉得还好。我刚吃了一口它的饭，我觉得它的饭就是，要怎么说呢？它的饭就是有一种，它比较不黏，然后也不会很粒分，就是一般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吃它的蛋，它的卤蛋长好像七星瓢虫。它的卤蛋，我是觉得还好，没有很入味。可是它这个蛋白很脆，我觉得蛮好吃的。好，再我们来试试看它的青菜。它这个青菜呢是花椰菜，还有高丽菜。我们先试试看花椰菜。这花椰菜蛮脆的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我记得它这个高丽菜，我试试看。它的高丽菜啊，是那种比较不会那么脆的，它就是比较那种软烂烂，然后比较湿的那种感觉。我个人是没有很爱，我比较喜欢脆的那种。我看一下还有什么菜，应该大致上就没了。好了，那就这个就是我今天第一次吃台铁便当的感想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